经纪人给我立的人设是古典文艺女神，只会弹琴画画，闻到烟味就咳嗽。上一档工厂改造综艺，助理耳提面命，记住，你是仙女，拿锤子都要手抖。直播现场，我穿着汉服，对着一堆废铁愁眉苦脸。这些铁疙瘩好硬硬哦，人家完全搬不动嘛。弹幕全是差评，什么废物点心只会作秀。突然，现场搭建的钢结构舞台发生倾斜，眼看就要砸向正在下方休息的当红小鲜肉。小鲜肉吓得闭上了眼，现场一片尖叫。我大脑一片空白，肌肉记忆瞬间觉醒。只见我抄起旁边的电焊面罩往头上一扣，一手抓过焊枪，一手扶正钢架。火花四溅中，我以每秒3个焊点的速度，瞬间把断裂处焊得比原厂还结实。焊完，我掀开面罩，吐出一口浊气，大喊一声：地线搭铁，电流调大。这点活还想难倒老子？蓝翔技校优秀毕业生了解一下。全场落针可闻。直播间观众看着我手里还在冒烟的焊枪，陷入了沉思。我看了看自己被熏黑的脸，再看看惊魂未定的小鲜肉，默默扔掉焊枪，捂着嘴咳嗽。嘿嘿，刚才好像有流星划过，把架子修好了爷，真是天佑善人。全场安静的不仅是落针可闻，简直连呼吸声都听不见。我手里那把还在冒青烟的焊枪，成了全场唯一的焦点。小鲜肉宋怀之坐在地上，脸色煞白，发型早乱了。他那双原本迷倒万千少女的桃花眼，此刻正发直的盯着我，或者说盯着我手里那把大家伙。我那句天佑善人飘在半空中，尴尬的我想用脚趾抠出个30一听。导演在监视器后面张大了嘴，下巴差点掉在地上。只有那个摇臂摄像机还在尽职尽责地对着我的脸拍。我脸上的2道被烟熏黑的印子，在高清镜头下估计比我不存在的良心还要清晰。咔！导演终于回过神，这一声吼得像是被人踩了尾巴。直播信号被掐断，现场瞬间炸了锅。经纪人花姐踩着10厘米的高跟鞋，以100米冲刺的速度朝我杀过来，那气势比刚才倒下来的钢架还要吓人。咕！钱！花姐的咆哮声穿透力极强，我下意识地把焊枪往身后一藏，缩了缩脖子。花姐，你听我狡辩啊，不，解释个屁！花姐冲到我面前，胸口剧烈起伏，指着我的鼻子都在抖。古典文艺女神，只会弹琴画画，她每问一句就往前逼近一步，闻到烟味就咳嗽。刚才那烟冒得比烤川滩还大，我看你吸得挺带劲啊。我心虚的低头看着自己的绣花鞋，那不是情急之下吗？情急之下你能熟练的调节电流，还能喊出地线搭铁。花姐气笑了，伸手就要来揪我的耳朵。蓝翔优秀毕业生，顾浅浅，你藏得挺深啊。我签你3年，以为你是林黛玉，结果你是鲁智深。旁边的工作人员都在憋笑。宋怀之这时候被人扶了起来，他腿还有点软，但还是推开了助理，一瘸一拐地走过来。那个浅浅姐，她的声音有点抖，听起来怪可怜的。花姐立马换了一副面孔，挡在我前面，陪着笑脸。哎呦，怀之啊，真对不住，我们家浅浅刚才那是吓傻了，胡言乱语呢。宋怀之摇摇头，绕过花姐，走到我面前。他看着我，欲言又止。我以为他要骂我粗鲁，或者怪我刚才动作太大吓到他。结果这孩子憋了半天，憋出一句：姐，你刚才那个养焊的手法是不是用的月牙形运调法？空气再次凝固，花姐脸上的假笑僵住了。我不可思议地看着宋怀之，这小子行家啊！一种他乡遇故知的激动感油然而生。我一把推开挡在前面的花姐，眼睛放光。你看出来了？刚才情况太急，其实那是个立脚焊，我怕强度不够，特意加大了熔深。宋怀之连连点头，一脸崇拜。太牛了！那个断裂口是不规则的，能在那么短时间内焊平，还没有咬边和气孔，这手艺至少得是8级焊工吧？好眼力！我当初可是全校技能大赛第1名，拿过金奖的。我得意地拍了拍胸口，完全忘了自己现在还穿着一身飘逸的汉服。嗨嗨！花姐在旁边重重地咳嗽了2声，肺都要咳出来了。我浑身一激灵，瞬间回魂。完了，人设崩了！我赶紧收起那副梁山好汉的架势，捏着嗓子，矫揉造作地捂住胸口。哎呀，怀之弟弟在说什么呢？人家听不懂，刚才就是乱弄的啦。宋怀之愣了一下，显然没适应我这川剧变脸般的速度。周围的工作人员一脸便秘的表情。花姐黑着脸，一把拽住我的胳膊，把我往休息室拖。那个导演，我们浅浅受了惊吓，先去休息一下。那个直播的事，咱们再商量。进了休息室，花姐把门一摔。顾浅浅，你给我老实交代，你到底还会什么？她双手抱胸，审视着我。我缩在沙发角里，小声嘀咕，也就还会点挖掘机、叉车、数控机床什么的。花姐两眼一黑，扶着额头倒在椅子上。造孽啊！我当初是在哪个垃圾堆把你挖出来的？是在工地，我弱弱的提醒。当初花姐车坏在路边，是我开着压路机路过，顺手帮她修了车。她当时看我长得清纯脱俗，非说我是遗落在凡间的仙女，死活要牵我。我也没好意思告诉她，我当时是在工地实习。
现在好了，全网都在讨论你那句蓝翔优秀毕业生。花姐拿出手机，划拉着屏幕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。热搜第一，井号顾浅浅，硬核仙女井号。热搜第二，井号宋怀芝，吓哭井号。热搜第三，井号蓝翔招生办，连夜关注顾浅浅井号。我凑过去看了一眼，评论区已经沦陷了。卧槽，这哪是仙女，这是汉武帝啊！刚才那个下意识的扣面罩动作，没有10年工龄做不出来，笑死！神特么地线搭铁，这姐们太逗了。只有我觉得她刚才汉钢架的样子帅炸了吗？当然，也有黑粉在蹦 Q， 装什么装，肯定是剧本，为了博眼球连命都不要了。这要是没汉住，宋怀芝不就完了？花姐看着看着，表情变得古怪起来。奇怪，怎么了花姐？是不是骂我的人太多了？不是。花姐抬起头，眼神复杂的看着我。你的粉丝数涨了100万。100万？我差点从沙发上滑下去。这年头，大家口味都这么重了吗？顾浅浅，你听着。花姐把手机一扣，严肃的看着我。既然事情已经这样了，咱们就得想办法圆回来。怎么圆？说我是被汉神附体了。闭嘴！花姐瞪了我一眼。节目组那边刚来了通知，直播继续。现在的热度太高了，导演舍不得停。那我还装仙女吗？装，必须装。花姐咬牙切齿。只要你不承认，那就是巧合，就是运气，就是天佑善人。我叹了口气，这活真难干，比开挖掘机挖沟难多了。补妆的时候，化妆师看我的眼神都带着敬畏。刚才那2道黑印子被擦掉了，我又恢复了那副不食人间烟火的模样。回到直播现场，钢架已经被修好了，当然不用修，我焊的比新的还结实。宋怀芝已经调整好了状态，只是看我的眼神依然带着一丝探究。除了我们，还有另外2个嘉宾，一个是过气歌手张伟，一个是当红小花林薇。林薇一直是我为死对头，因为我们撞型了，都是走清纯小白花路线，但我比她更仙一点。刚才的事故发生时，她躲得最远，叫得最响。现在看我没事，还上了热搜，她那张脸拉得比驴还长。哟，我们的汉武帝回来了！林薇阴阳怪气的开口，手里拿着把团扇，遮住半张脸。浅浅啊，没看出来你还有这手艺，以前在哪个厂上班啊？直播间弹幕瞬间刷屏。林薇这嘴真毒，哈哈哈哈，多损啊！坐等顾浅浅怎么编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调整出最完美的微笑。薇薇姐真会开玩笑，人家哪里上过班呀？刚才真的只是太害怕了，胡乱弄的。我眨巴着无辜的大眼睛，可能是我平时喜欢做手工，有点天赋吧。手工？林薇嗤笑一声，走到旁边的一堆废旧轮胎前。既然浅浅妹妹手工这么好，那这一关肯定难不倒你了。这一期的主题是变废为宝。导演组原本安排的是用废纸折花，或者用瓶盖作画这种轻轻松松的活，但林薇显然不想让我好过。她指着那堆巨大的废旧轮胎，还有旁边散落的铁链、钢管。导演说了，为了增加难度，咱们要用这些东西做一个秋千。林薇挑衅地看着我，浅浅妹妹刚才连钢架都能修，做个秋千应该是小菜一碟吧。我看着那些轮胎和钢管，手又开始痒了。这题我会啊，但我不能会，我是仙女。我只能无助地看向花姐的方向。花姐在场外拼命给我打手势，装柔弱，装柔弱。我咬了咬嘴唇，露出一副为难的表情。这些东西好脏好重哦，人家搬不动的。林薇得意地笑了。没关系，你可以求助吗？让宋怀芝帮你。他这是在给我挖坑。宋怀芝刚才受了惊吓，我要是再让他干重活，粉丝肯定撕了我。不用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走到那堆轮胎面前。我自己试试吧。我伸出2根手指，捏住一个轮胎的边缘，试图把它提起来。纹丝不动。我加大力度，还是不动。我心里叹了口气，演戏真累。明明我可以单手拎起来扔出去10米远，哎呀，真的好重哦！我娇喘微微，额头上适时地逼出一层薄汗。弹幕里一片嘲讽：刚才扛焊枪的气势呢？装什么装？刚才那钢架不比这重。顾浅浅这演技太浮夸了。就在我努力扮演废物点心的时候，意外又发生了。那个堆得高高的轮胎山，因为我刚才的拉扯失去了平衡。最上面的一个巨型卡车轮胎晃晃悠悠地滚了下来，直奔林薇而去。林薇正得意洋洋地看着我出丑，完全没注意到头顶的危险。小心！宋怀芝大喊一声。林薇抬头看见那个巨大的黑影砸下来，吓得尖叫一声，整个人僵在原地，动弹不得。那个轮胎少说也有110来斤，这要是砸实了，林薇这张脸算是废了。我脑子里只有2个字：救人。身体比脑子快，我一个箭步冲过去。这次没有焊枪，也没有面罩，只有我这双弹琴画画的手。我在轮胎即将砸中林薇面门的前1秒，单手撑住轮胎的内圈。呵！我低吼一声，腰马合一，手臂肌肉紧绷。那个巨大的轮胎在空中硬生生地停住了，距离林薇的鼻子只有0.01公分。
那一瞬间，我感觉自己像是托塔李天王，全场再次死寂。林薇翻着白眼，直接吓晕了过去。我单手举着轮胎，保持着弓步的姿势，转头看向镜头。完了，又没控制住。我尴尬地笑了笑，手腕一抖，那个100斤重的轮胎被我像扔飞盘一样，轻飘飘地甩到了5米开外。哐当，轮胎落地，砸起一片尘土。我拍了拍手上的灰，理了理凌乱的汉服裙摆。这轮胎看着大，其实里面是空的，充气的，特别轻。我对着镜头解释，语气诚恳。不信你们看，薇薇姐都被吓晕了，肯定是低血糖。直播间弹幕停滞了3秒，然后彻底疯了。充气的？你骗鬼呢？那落地声音震得我耳机都快炸了。单手接轮胎？这臂力，你告诉我你是弹琴的？顾浅浅，你还说你不会武功？林薇，我谢谢你全家，我是被吓晕的吗？我是被你那麒麟臂吓晕的。花姐在场外捂住了脸，她知道这次彻底圆不回来了。导演却是兴奋的满脸通红。快，给特写，给顾浅浅的手臂特写。镜头拉近，我那原本纤细白嫩的手臂上，因为刚才的用力，隐约浮现出流畅的肌肉线条。虽然很快就消失了，但还是被眼尖的网友截了图。井号顾浅浅，麒麟臂，井号。井号顾浅浅，倒拔垂杨柳，井号。新的热搜词条以火箭般的速度窜了上去。林薇被工作人员抬下去急救了，其实就是掐人中。现场只剩下我和宋怀之，还有那个过气歌手张伟。张伟缩在角落里，瑟瑟发抖。他看着我的眼神，像是在看一头霸王龙。浅浅啊，我这把老骨头可经不起你折腾。我欲哭无泪，我真的是个软妹子啊，为什么没人信呢？好了，意外插曲结束。导演拿着大喇叭喊道：“林薇身体不适，暂时休息，直播继续。”接下来的环节是木工制作，我心里咯噔一下。木工，这可是我的强项啊！想当年在蓝翔，我的鲁班锁可是拿过奖的。不行，绝对不能再暴露了。这次我一定要忍住，一定要装得像个智障一样。工作人员搬上来几块木板、锯子、锤子，还有钉子。任务是做一个简易的小板凳。宋怀之拿起锤子，笨手笨脚地开始敲。哎呦，没2下，他就砸到了自己的手，十指连心，疼得他龇牙咧嘴，眼泪都快出来了。粉丝们心疼的嗷嗷叫。我看着他那惨样，强忍着上去帮忙的冲动。我拿起锯子，装模作样的锯木头。哎呀，这锯子怎么不听话呀？我故意把锯子歪着用，发出刺耳的摩擦声。木板被我锯得像狗啃的一样。我很满意，这就是我要的效果。废物点心，手残党。然而，就在我沉浸在自己的演技中时，导演突然喊道：“顾浅浅，你的锯子拿反了。”我低头一看，锯齿朝上，我正拿着锯背在木头上疯狂摩擦。难怪这么费劲啊！是吗？我故作惊讶，把锯子翻过来。人家没用过这种凶器吗？弹幕里一片省略号。锯背都能把木头磨出槽来，这力气也是没谁了。他是在侮辱我们的智商，还是在侮辱锯子？我敢打赌，他绝对是故意的。为了证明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决定换个工具。我拿起锤子和钉子。那我来钉钉子吧。我把钉子扶正，高高举起锤子。嘿，一锤子下去，钉子飞了，我也差点闪了腰。哎呀，钉子跑了！我委屈地嘟起嘴。旁边的工作人员看不下去了，上来帮我扶着钉子。浅浅老师，您轻点敲。我点了点头。好的呢。我轻轻一敲，钉子弯了，再一敲，钉子断了。工作人员的手都在抖。浅浅老师，这可是钢钉。我无辜地眨眼。这钉子质量不好吧？怎么这么脆？就在我致力于破坏一切工具的时候，宋怀之那边又出状况了。他坐的小板凳，3条腿长短不一，刚一坐上去，咔嚓一声，塌了。宋怀之再次摔了个屁股墩儿，哈哈哈！现场有人没忍住笑出了声。宋怀之脸红得像个番茄，他无奈地看着我，浅浅姐，要不你帮帮我？他这一声姐叫得我心都要化了，再加上那双湿漉漉的狗狗眼，我的母性光辉不对，是工匠之魂瞬间觉醒。起开！我一把推开那个碍事的工作人员。看好了，钉子是这么钉的。我抄起锤子，甚至没有扶钉子，直接把钉子往木板上一拍，当当当，3锤，节奏感极强。钉子垂直没入木板，钉帽与板面齐平，丝毫不差。那一刻，我忘了我是仙女，我只觉得浑身舒畅，这才是干活的感觉啊！我又拿起锯子，这次没拿反，滋啦滋啦，木屑纷飞。我脚踩木板，手起锯落，动作行云流水，快若闪电。不到5分钟，4个完美的榫卯结构凳腿出现在众人面前。不需要钉子，不需要胶水，我拿起木块，咔咔几下拼装在一起，一个结实、美观，甚至带着点艺术感的小板凳诞生了。我满意的拍了拍手上的木屑，一屁股坐了上去，还翘起了2郎腿，稳如泰山。这才是板凳。
我傲娇地扬起下巴，全场再次陷入了诡异的沉默。我突然意识到什么，笑容僵在脸上。我慢慢地把二郎腿放下来，双手交叠放在膝盖上，恢复了淑女坐姿。刚才好像有木神附体。我声音越来越小。花姐在场外已经不看我了，她在打电话，估计是在联系公关公司，或者是联系精神病院。宋怀之看着那个板凳，眼睛里全是星星。浅姐，这是榫卯结构吧？你太厉害了。她蹲在板凳旁边，摸着那些严丝合缝的接口，一脸崇拜。这比我在宜家买的还好。我干笑2声，呵呵，运气。这时候，那个过气歌手张伟突然凑了过来，他看着我的眼神变了，不再是看霸王龙的眼神，而是像看大腿。浅啊，其实我家里那个马桶有点漏水，你能不能滚？花姐终于挂了电话，冲过来咆哮道：“直播终于结束了。”我瘫在保姆车里，感觉身体被掏空，不是累的，是心累。花姐，我还能抢救一下吗？我抱着抱枕，可怜巴巴地看着花姐。花姐正在看平板电脑，头都没抬。抢救？你现在火得一塌糊涂，还需要抢救？啊，你自己看。花姐把平板扔给我，我接过来一看，好家伙，我的微博粉丝从500万直接涨到了1000万。最新的那条岁月静好的自拍下面，评论风向彻底变了。姐，别装了，摊牌吧，你是蓝翔校花。这就是传说中的静若处子，动若脱兔，不对，动若鲁智深。一人血书求顾浅开个装修直播间，想娶顾浅，家里房子塌了都不用请工人，甚至还有厂家找上门来。某品牌电焊机求合作代言，某品牌挖掘机邀请顾浅试驾，某工装品牌想请顾浅拍时尚大片。我看得目瞪口呆，这也行？花姐叹了口气，点了根烟，她平时不抽烟的，看来是被我抽坏了。浅啊，时代变了。她吐出一口烟圈，眼神深邃。现在的观众不喜欢假惺惺的白莲花，就喜欢这种反差萌。反差萌？对，硬核仙女，这人设比那个什么古典女神带感多了。花姐眼睛一亮，仿佛看到了商机。从今天开始，咱们不装了。真的？我惊喜地坐直了身体。我可以穿工装裤了，可以吃大蒜了，可以说脏话了。想得美。花姐一巴掌拍在我脑门上。形象还是要的，脸还是要的，但是她顿了顿，露出一抹狡黠的笑。咱们可以接一点特殊的通告。特殊的通告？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第二天，我就知道花姐所谓的特殊通告是什么了。一档名为《全能挑战王》的综艺节目发来邀请，这是一档硬核生存挑战类节目。以前请的都是特种兵、探险家之类的，这次他们指名道姓要请我，而且搭档还是宋怀之。我不去。我把合同扔在桌子上。那是去野外求生，要吃虫子，要睡泥地，我不去。我虽然会干活，但我也是个女孩子，我也想穿漂亮裙子，吹空调啊。花姐淡定地喝了口茶。出场费8位数。我默默地把合同捡回来。其实我觉得人就是要不断挑战自我，而且宋怀之那边已经答应了。花姐补充道，听说林薇也想去，正在跟节目组死磕，想把你挤下去。听到林薇的名字，我眉头一皱。她去干嘛？去给野兽送外卖吗？他说要揭穿你的真面目，证明你那些都是剧本，是特效。花姐冷笑一声，他还带了个所谓的打假团队。我把合同一拍，签，老子让他知道花儿为什么这样红。全能挑战王的录制地点在一座荒岛上，一下直升机，海风就把我的头发吹成了鸡窝。这次我没穿汉服，花姐给我准备了一套粉色的迷彩服，紧身的，显身材，但也显得很不专业。反观林薇，全副武装。冲锋衣、战术靴、护目镜，腰上还挂着一串不知道干什么用的工具，看起来比我还像蓝翔毕业的。哟，这不是我们的硬核仙女吗？林薇走过来，上下打量着我，穿成这样来荒岛，你是来走秀的还是来喂蚊子的？我笑了笑，没说话。我这衣服虽然看着粉嫩，但可是特种面料，防刮防刺还速干。倒是她那双靴子，一看就是新的，底子硬得要死，走2步就得磨泡。浅姐，宋怀之像个快乐的小狗一样跑过来。他穿着一身蓝色的运动装，背着个巨大的登山包。我带了好多零食，还有防晒霜，你要不要？我看着他那包里露出来的薯片和可乐，嘴角抽了抽。弟弟，咱们是来求生的，不是来野餐的。导演组宣布规则：3天2夜，没有食物，没有水，没有帐篷，一切靠自己，而且还要完成节目组发布的任务。第一个任务，搭建营地。林薇那个打假团队里的一个壮汉站了出来。薇薇姐，交给我。我以前是做木工的。那壮汉拿着斧头，对着一棵树就开始砍，姿势倒是挺猛，就是效率有点低。砍了半天，树皮都没破多少。林薇在一旁加油助威。
强哥好帅，强哥加油，还不忘回头嘲讽我。顾浅浅，你不是会坐板凳吗？怎么不露一手？是不是没有剧本就不会了？我懒得理他。我环顾四周，看中了几颗竹子，竹子韧性好，一加工还能防潮。我从腿上的绑带里抽出一把折叠工兵铲，这是我自己带的。怀之，去捡点干草和树叶。我吩咐道。宋怀之乖乖去了。我走到竹林边，手起铲落，咔嚓，手腕粗的竹子应声而断，切口平整光滑。弹幕里，这铲子是开过光吧？这力道绝了！我拖着10几根竹子回到营地，没有钉子，没有绳子，我用铲子把竹子劈成细条，做成竹篾，然后开始编织。是的，编织。我不仅会电焊挖掘机，还会编筐。没办法，技多不压身。在林威那个壮汉还在跟那棵树较劲的时候，我已经用竹子搭起了一个双层的小竹楼，离地半米，防潮防虫。上面铺上宋怀之捡来的干草，软绵绵的像席梦思，甚至还编了个竹门，做了个窗户。宋怀之看傻了，姐，这是我们的房子。凑合住吧。我拍了拍手，有点简陋，别嫌弃。林威那边，壮汉终于砍倒了一棵树，但他发现一棵树根本不够搭棚子，而且天快黑了，海风呼呼地吹，林威冻得瑟瑟发抖。他看着我们这边的海景别墅，眼睛都红了。顾浅浅，你肯定作弊了，你怎么可能这么快搭好？他冲过来，想要推我的竹楼，这肯定是节目组提前搭好的。他用力一推，纹丝不动，反倒是他自己被反作用力推得一屁股坐在地上。哎呦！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微微姐，这可是毛笋结构加3角支撑，抗8级台风都没问题，你省省力气吧。林威气急败坏，我不信，我要拆了它检查。他爬起来就要动手，就在这时，天空突然划过一道闪电，轰隆，雷声滚滚，暴雨倾盆而下。海岛的天气，那是小孩的脸，说变就变。刚才还夕阳无限好，转眼就是狂风暴雨，豆大的雨点砸下来，打在脸上生疼。林威那边的打假团队还没搭好棚子，几个人抱头鼠窜，躲在树底下瑟瑟发抖。林威更是惨，刚做的发型瞬间塌了，妆也花了，黑色的眼线流成了2条黑泪，像个女鬼。而我和宋怀之正坐在我的竹楼里，虽然四面透风，那是为了通风，但我用芭蕉叶做了帘子，放下来严严实实，顶上铺了厚厚的棕榈叶，滴水不漏。宋怀之拿出手电筒，打开，暖黄色的光照亮了小小的空间。姐，你太神了！宋怀之从包里掏出一包薯片，撕开递给我，吃点。我接过来，咔嚓咔嚓的吃着。外面的雨声成了最好的伴奏。救命啊！有没有人啊？外面传来林威的惨叫声。我掀开帘子，一脚往外看，只见林威他们躲的那棵树，因为风大，树枝断了，正好砸在他们头顶。虽然没砸到人，但也把他们吓得够呛。而且树底下积水了，泥泞不堪。姐，我们要不要帮帮他们？宋怀之有点于心不忍。我叹了口气。虽然林威讨厌，但毕竟是同事，真出了事也不好。走吧。我拿起工兵铲，戴上帽子冲进雨里。宋怀之也赶紧跟上。我们跑到林威他们那边，几个人浑身湿透，狼狈不堪。那个壮汉更是冻得嘴唇发紫。去我们那边挤挤吧。我大声喊道，声音盖过了雨声。林威看到我，像是看到了救命稻草，也不管什么面子不面子了，连滚带爬的跑过来。浅浅，救我！我有幽闭恐惧症，我还怕黑。呜呜呜！我翻了个白眼，刚才也没见你怕。把他们带回竹楼。原本宽敞的空间瞬间变得拥挤起来。林威一进来就抢占了最中间的位置，裹着宋怀之的毯子发抖。好冷，我想喝热水。他哆哆嗦嗦的提要求。我没理他。我看着外面的雨势，心里隐隐不安。这雨太大了，而且风向不对，我们要面临的可能不仅仅是雨。怀之，把包里的绳子拿出来。我沉声说道。还有，所有人把重物都压在竹楼的4个角上。怎么啦？宋怀之感觉到了我的严肃。台风要来了。我指着外面被吹得几乎贴地的椰子树。这个竹楼虽然结实，但如果不加固，可能会被吹飞。林威一听，尖叫起来。台风？导演组呢？快叫直升机来接我们啊！这种天气，直升机根本飞不进来。那个壮汉瓮声瓮气地说道。他是有点常识的。林威绝望了。那怎么办？我们会死在这里吗？闭嘴！我吼了一句。想活命就听我指挥。这一刻，我不再是什么女明星，我是工地的工头，我是蓝翔的骄傲。那种刻在骨子里的冷静和霸气彻底爆发。林威被我吓住了，缩着脖子不敢出声。我拿着绳子冲进雨里，我要给竹楼做几个地锚。风雨中，我浑身湿透，泥水糊满了脸，但我顾不上擦。我挥舞着工兵铲，在竹楼四周挖坑、埋石头、绑绳子，每一铲下去都带着泥水的飞溅，每一根绳子都被我拉得紧绷。
我的手上磨出了血泡，但我感觉不到疼。宋怀之也冲了出来，姐，我来帮你。他虽然力气不大，但也努力地帮我搬石头。就连那个壮汉也被感染了，跑出来帮忙。只有林薇依然缩在竹篓里，死死地抓着毯子。终于，在风力达到最大之前，我们完成了加固。回到竹篓里，我累得瘫倒在地上，大口喘着粗气。外面的风声如同鬼哭狼嚎，竹篓在风中微微摇晃，发出嘎吱嘎吱的声音，但始终没有倒，也没有飞。我们就这样在狂风暴雨中度过了漫长的一夜。第二天清晨，风雨停歇，太阳从海平面升起，照亮了满目疮痍的海岛。树木倒了一片，节目组的临时营地都被吹塌了，只有我们的竹篓虽然歪了一点，但依然屹立不倒。导演组的人坐着船赶来了，直升机还是飞不了。看到我们安然无恙，导演激动得差点给我跪下。顾浅浅，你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啊！原来昨晚信号中断，他们都以为我们凶多吉少了。直播恢复，数百万网友涌入直播间，看到的第一个画面就是我浑身泥泞，头发凌乱，手里还拿着那把工兵铲，站在晨光中，像个战神。卧槽，这都没事，那竹篓竟然真的抗住了台风。顾浅浅牛逼，这简直是击剑狂魔啊！路转粉了，这才是真正的女神。林薇从竹篓里爬出来，妆容尽毁，一脸憔悴。她看着我，眼神复杂，有嫉妒，有不甘，但更多的是恐惧。她知道这次她输彻底了。接下来的录制，林薇老实多了，甚至开始主动讨好我。浅浅姐，你要喝水吗？我去给你打。浅浅姐，你累不累？我给你捶捶腿。我看着她那副样子，只觉得好笑。这人啊，就是欺软怕硬。最后一天的任务是寻找宝藏，线索藏在一个废弃的二战时期的防空洞里。导演组神神秘秘地说，里面机关重重。我们拿着手电筒，小心翼翼地走进防空洞，里面阴暗潮湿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霉味。啊，有老鼠！林薇又开始尖叫。我无奈地走在最前面开路，走到深处，一扇巨大的铁门挡住了去路。铁门锈迹斑斑，上面挂着一把巨大的密码锁。这怎么开啊？宋怀之看着那把锁犯愁。线索呢？密码呢？大家四处寻找线索。林薇在墙上摸来摸去，突然大喊：“这里有字！”我们凑过去一看，墙上刻着一行模糊的小字：“只有最坚硬的心才能打开这扇门。”什么意思？最坚硬的心？大家面面相觑。我想了想，最坚硬的心，难道是……我看向那把锁，那是一把老式的机械挂锁。这种锁内部结构其实很简单，只要我从头发上取下一根黑色的发卡，掰直，然后在锁孔里捅了捅，咔嗒一声清脆的响声，锁开了。全场再次安静。导演组在监视器后面抱头痛哭，那是他们花重金请密室逃脱专家设计的谜题啊，准备了10几道关卡，几十个线索啊，结果被我一根发卡给秒了。我推开铁门，最坚硬的心就是铁石心肠，也就是技术流。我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。门后是一个巨大的仓库，里面堆满了废铁。是的，所谓的宝藏就是一堆废旧的机械零件。导演组原本的意图是让我们用这些零件组装成一个信号发射器，呼叫救援。这又是一个高难度的技术活，但对我来说，这就是回到了快乐老家啊！我看着那一堆齿轮、轴承、电机，眼睛里冒出了绿光。怀之，把那个扳手给我。那个谁，帮我扶着这个齿轮。林薇，别闲着，给我递螺丝。我指挥若定，手里的工具上下翻飞。不到半小时，一个造型奇特但明显能运转的机器出现在大家面前。我按下开关，滋滋滋，机器运转起来，上面的灯泡亮了。虽然不是信号发射器，我不小心把它改成了一个自动烧烤架。看着那旋转的烤架，大家沉默了。我觉得比起求救，我们更需要吃顿好的。我尴尬地解释道。宋怀之咽了口水。姐，你说的对。于是，在全能挑战王的最后时刻，画风突变，我们在防空洞里用废铁做的烧烤架烤起了海鱼和螃蟹，香味飘满了整个海岛。直播间里，这综艺我看饿了。顾浅浅是把生存挑战完成了农家乐啊。我想买那个烧烤架，链接在哪里？节目播出后彻底爆了，我成了顶流，不是那种只会瞪眼假笑的流量花瓶，而是实打实的硬核顶流。粉丝们叫我浅哥、汉神、击剑狂魔，甚至有粉丝把我的头像印在安全帽上，说是能辟邪保平安。花姐乐得合不拢嘴，各种代言接到手软，当然都是些画风清奇的代言，什么电钻、挖掘机、劳保手套，我也乐在其中。终于不用装淑女了，太爽了。这天，我正在家里抠脚啊不，修水管，门铃响了，我去开门，是宋怀之，他手里捧着一大束扳手做成的花，这审美也是没谁了。浅浅姐，送给你。
他脸红红的，谢谢啊，这花挺别致的。我接过来，沉甸甸的，全是个梵钢的，值不少钱呢。那个浅姐，其实我一直有个秘密想告诉你。宋怀之看着我，眼神闪烁。什么秘密？你其实是个光头？不是。宋怀之急了。其实我也是蓝翔毕业的。哈，我惊得手里的扳手花差点砸脚上。你，蓝翔？什么专业？宋怀之羞涩地低下头。美容美发专业。我看着宋怀之那张精致的脸，再看看他那头打理的一丝不乱的头发，突然觉得一切都合理了。难怪他每次发型乱了都能瞬间复原，难怪他随身带着发胶和梳子，难怪他看我焊东西的时候眼神那么亲切，那是校友的眼神啊。那你怎么当了明星？我好奇地问。本来是想去剧组当托尼老师的，结果被导演看中，拉去演了个路人甲，然后就……宋怀之挠了挠头，然后就火了。好家伙，这也是个被演艺事业耽误的手艺人啊。那你会剪头吗？我突然来了兴致。会啊，洗剪吹烫染，样样精通。宋怀之眼睛一亮。姐，我看你这发梢有点分叉，要不我给你修修？于是，我家客厅变成了理发店。宋怀之从包里掏出一套专业的剪刀、围布，甚至还有那种喷水的壶。手法娴熟，动作轻柔。姐，你这发质有点干，平时要多做护理。这个刘海稍微修一下，能显脸小。待会儿给你吹个造型，绝对显气质。我闭着眼睛享受着，别说，还真挺舒服，比外面那些只会推销办卡的托尼老师强多了。半小时后，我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惊呆了。这发型简直是鬼斧神工，既保留了我的清纯，又增添了一丝干练，完美的融合了文艺女神和硬核焊工的气质。弟弟，你这手艺不出道可惜了。哦，不对，你已经出道了。我由衷的赞叹。宋怀之不好意思的笑了。姐，你要是喜欢，以后我天天给你剪。这话说的，怎么听着有点暧昧呢？就在这时，花姐冲了进来。浅，大新闻。她看到宋怀之也在，愣了一下。哟，怀之也在啊，正好。什么大新闻？林薇翻车了。花姐兴奋地挥舞着手机。有人爆料，林薇之前在那个变废为宝的节目里，那个秋千根本不是她做的，是找替身做的，而且那个替身还是个男的，戴着假发，甚至有视频流出来，他在后台骂工作人员，还把那个替身做的秋千给踢坏了。我凑过去看了一眼，果然，热搜第一，井号林薇，假人设井号；热搜第二，井号林薇，替身井号。评论区一片骂声，原来真正的废物点心是他啊！亏他还一直嘲讽顾浅，真是贼喊捉贼。心疼那个替身小哥做的那么辛苦还被踢，林薇的人设彻底崩塌，连带着他之前的那些黑料也被扒了出来，耍大牌，欺负新人，抢资源，墙倒众人推，他的代言纷纷解约，原本定好的女一号也换了人。听说他在家里哭得昏天黑地，我心里没有太多波澜，在这个圈子里立人设很正常，但人设这东西就像纸糊的灯笼，一戳就破，只有真正的本事才是铁打的江山。